咳嗽真的别硬扛了，每到换季，咳嗽就像个甩不掉的小尾巴，要么让你干咳一整晚，要么让痰堵在喉咙里难受死。想吃药吧，又怕有副作用，硬扛着吧，身体实在熬不住，有时候咳得惊天动地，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，简直太痛苦了。今天我就给大家整理了一份超详细的咳嗽护理指南，从咳嗽的病因分析，到中西医不同的治疗方法，再到居家就能做的食谱，就算是新手也能轻松上手。赶紧码住，以备不时之需。搞清咳嗽的幕后黑手，中医的独特见解，3大诱因。中医认为，外感6淫是引发咳嗽的常见原因之一。风邪要是夹带着寒、热或者燥邪侵袭肺部，比如你不小心受凉或者吹了风之后开始咳嗽，这种大都是急性咳嗽，内伤七情也会影响肺部健康。如果你长期处于生气、焦虑的状态，导致肝气郁结，就容易引发慢性咳嗽。要是咳嗽的时候两胁还疼，那可得多留意了。还有饮食劳倦方面，要是吃太多油腻、甜食，再加上经常熬夜、过度劳累，脾胃就会受到损伤，从而生出痰湿。这些痰湿上涌到肺部，自然就引发咳嗽了。西医的科学解读4大因素，从西医角度看，感染因素首当其冲，病毒或者细菌感染呼吸道，就像感冒之后的咳嗽，就会导致咳嗽。过敏因素也不容忽视，当你接触到花粉、尘螨等过敏原时，就可能引发过敏性咳嗽。环境因素同样会刺激呼吸道，空气污染、二手烟以及刺激性气体都会成为咳嗽的诱因。另外，一些疾病也会导致咳嗽，像慢性支气管炎、胃食管反流等。要是长期咳嗽，一定要去排查一下。重要提醒，如果咳嗽持续超过3周，一定要去看医生。要是出现痰中带血、呼吸困难等症状，更要立刻去排查是否有严重疾病。分阶段护理，精准应对咳嗽。急性咳嗽3周，这个阶段的咳嗽大多是感染性的，优先选择西医对症治疗，这样能快速缓解症状。亚急性咳嗽3到8周，肠胃感染后咳嗽，这时候采用中西医结合的方式进行调理，效果更好。慢性咳嗽8周病因比较复杂，先让西医明确病因，再结合中医辨证来调理体质，这样可以减少咳嗽的复发。同时，我们还要判断咳嗽的严重程度，轻度咳嗽不影响生活，中度咳嗽会影响睡眠，重度咳嗽则会严重影响睡眠和进食。如果是中度以上的咳嗽，建议及时就医。中医偏方辅助调理有妙招，对症使用哦。风寒咳嗽，痰白清晰，怕冷无汗，准备生姜3片，葱白2段，煮水后加红糖调味，趁热喝，每天1到2次。这个偏方出自中华民间医药验方大全，不过要注意，风热咳嗽可不能用哦。风热咳嗽，痰黄粘稠，咽喉肿痛，把1个雪梨去核，再加上1/4个罗汉果和少许冰糖一起煮水，每天喝1次，连续喝3天。它来自小方治大病。风寒咳嗽的朋友要慎用干咳无痰，咽干比燥，取15克百合和1朵泡发的银耳，加冰糖慢炖至粘稠，每天吃1次，连吃5天。这种方法适合燥邪伤肺的情况，痰湿咳嗽的人就不太适用啦。痰多白黏，胸闷腹胀，用5克陈皮和15克茯苓煎汁，然后煮精米成粥，每天吃1次，连吃3到5天。此偏方出自《本草纲目拾遗》，燥咳的朋友要谨慎使用。这些偏方用的都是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只能起到辅助作用哦。大家一定要根据自己的体质辨证使用，最好先咨询一下医生。西医治疗用药千万别乱来镇咳药，干咳严重影响生活的时候可以用，但痰多的人可千万别用。祛痰药当痰液粘稠不易咳出时使用。抗组胺药适用于过敏性咳嗽和感冒后咳嗽。抗生素只有明确是细菌感染的时候才能用，千万不要滥用。糖皮质激素仅用于咳嗽变异性哮喘等特定病因，
一定要遵医嘱使用。居家照顾，做好这4点很重要，保持室内湿度在 50% 到 60%， 避免烟雾和粉尘的刺激。每天喝1500到2000毫升的温水，多休息，别让自己太累。康复锻炼，轻度咳嗽的时候可以散步，打太极，这样能增强肺功能。但如果咳嗽剧烈，就要减少活动，避免剧烈运动。心理支持，长期咳嗽很容易让人焦虑，我们可以通过深呼吸、冥想等方式来放松。家人也要多关心咳嗽的人呀。监测复诊，记录咳嗽的频率和痰液的性状。如果咳嗽持续超过3周，或者出现预警症状，要立即就医。咳嗽期间怎么吃？看这里膳食原则：饮食要清淡、易消化，避免吃辛辣、油腻、过甜的食物，多吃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，适量补充蛋白质。宜食食物：梨、苹果、橙子、萝卜、百合、银耳、山药、莲子、蜂蜜、杏仁等都是不错的选择。即食食物：辣椒、花椒、油炸食品、巧克力、冰淇淋、咖啡、浓茶等就不要吃了。咳嗽专属食谱，直接抄作业就好。早餐选项：百合小米粥，准备50克小米和15克百合，加水煮30分钟，再加冰糖调味，大约250卡，含有8克蛋白质。蒸苹果配燕麦，把1个苹果蒸熟，再和30克燕麦一起煮制，搭配着吃，大约280卡，含有7克蛋白质。午餐选项：萝卜豆腐汤，用200克白萝卜和150克豆腐煮20分钟，加盐、葱花、香油调味，大约200卡，含有15克蛋白质。冬瓜瘦肉粥，先把50克大米煮成粥，再加入100克冬瓜和50克瘦肉煮10分钟，最后加姜丝调味，大约350卡，含有18克蛋白质。晚餐选项：银耳莲子羹，将1朵银耳和15克莲子慢炖1小时，加冰糖调味，大约220卡，含有5克蛋白质。蒸梨配山药，把1个梨和100克山药蒸熟，淋上蜂蜜就可以吃了，大约250卡，含有4克蛋白质。另外，咳嗽期间可以适量补充维生素 C 100到200毫克每天，维生素 D 400亿欧每天，锌10到15毫克每天，这样能增强免疫力。咳嗽其实并不可怕，只要我们科学护理，一定能早日摆脱它的困扰。畅快呼吸咳嗽护理，中西结合，居家养生咳嗽食谱，偏方分享。